宜兰国小附设幼稚园，逐档拢会办台语活动，来看学校办的台语拍通关，加新庄大个台语册店拢搬来学校，各有囡仔搬歌戏，现场是闹彩彩。大家好，我是黄色今年今的前一个，今仔日也带我庆祝，自小同齐来去宜兰佚佗。 全台湾年纪上细歌戏团出来表演啊！伫台顶表演的是妈祖婆、千里甲、顺风耳的故事，一寡囡仔师奶台语声非常古锥，互台下的大人看了笑嗨嗨。然后手震动，嘿，对，就是安尼。 囡仔爱起来身上架设10招师傅伫咧边仔哪教哪学，这是学校特别邀请宜兰8档历史的东卫庙人员来教。庙方是真阿萨利几组的新将大个拢搬来现场，互小朋友体验。互咱知影讲，小朋友因知影讲，咱这在地文化，伊到底是安怎来的，安怎来这个活动，然后安怎来咧跳这个脚步，这是咱的重点。 这是宜兰国小附设幼稚园所举办的台语活动。校长讲，宜兰本身就是一个真有文化底蕴的所在，加上宜兰真侪大家庭，真侪囡仔拢是阿公阿嬷做伙带大汉的。因办这个活动已经是第10档啊。宜兰县大部分拢是属于3代同堂，所以这个过程当中，因的生活款是同款的。 所以咱希望讲，因转去他甲因阿公阿嬷通个讲会出话。感觉台语吼是咱宜兰吼上介重要的这个文化啦。我感觉咱宜兰国小吼办这个台语这个活动吼，我感觉非常有意义啦。现场嘛有举办台语市啊，互小朋友体验过关活动，邀请在地册店来做推广，鼓励父母加入台语家庭，互台语伫宜兰代代传落去。记者陈阿选、谢桂林，宜兰报道。